他熟。好，我现在再介绍一位哈，就是我们那个世界卫生组织施正年哈，施正年，施正年哈，在世界卫生组织底下的 NGO 其实有100多个国家啊，100多个国家。啊，我自己在去年前两年之前哈，担任了5年哈北美的秘书长，所以换个角度就是说，施正年的任何的国际性会议的时候哈，我都可以去出席哈，都可以去出席。那以前我是93年世界卫生组织温泉啊，所以大概手底下有几个 NGO， 美国跟中国世卫底下 NGO 的组织哈，我大概都担任一些职务在里面哈，认识了很多国际人士。那我想我们还是请我们的施正年哈秘书处的啊北美哈北美的秘书处主任吴建章吴院长来帮我们支持一下好吗？吴院长，麻烦你哈，因为你那边麦克风没有，我请你一步过来一下好吧？大家都是啊、哦，那边有吗 ？OK， 你打开一下好吧？你打开一下，好、哦，因为我们的宋职人宋总会长到美国去开会去了哈、哦，我都特别派主任过来，好 ，OK。各位贵宾，各位先进，大家好。那个紧急救援委员会主任委员宋职人，因为他在美国休斯顿开会，所以说他没有办法来。那因为我们台湾呢不是联合国的会员国，所以说他在台湾是成立一个叫做秘书处，秘书处的就是由我这边来作为大家服务。那今天呢我很荣幸的能够来参加这个大会，主要是我们这个周周堂主席哦，他在世卫紧急救援会这边呢他担任工作，秘书长的工作做得相当好。那只要是对我们人类社会对我们的国家对我们的老人有所帮助的呢，我们呢紧急救援委会主任委员宋职的一些呢都非常乐意为大家服务。不管是你有好的产品、好的医疗设备，还有很好的构想，我们都非常欢迎大家来我们这个紧急救援委员会呢来做，把它推广到世界各国去。紧急救援委员会它的组织功能是什么呢？就是说世界各地呢有灾情、有疫情的时候呢，它需要大量的物资，需要大量的医疗资源、医疗专业人员。所以说呢，如果说各位呢在会后呢有愿意的话，就是愿意把这个你们所有的产品、你们的爱心、你们的热心，愿意把台湾推到世界各地去的话呢，欢迎大家在会后的时候呢来跟我联系。那我们就是以后跟周周堂主席大家一起把这个两针事业、把这个人类的健康共同把它做好。谢谢大家。好，感谢好，感谢我们秘书处的吴主任哈的莅临跟支持哈。我想我现在再请一个我最尊重哈，最尊重，我先把我们的总会长好，就林雄博士先放在后面，因为他是压轴。好，我们先。